第七个活动，坐姿到站立。坐在一张稳定的椅子，如果你用助步器锁定轮子，减少用手的次数，然后站起来，慢慢的坐下，还是少用手。太容易，慢慢的增加次数，直到15次。少用手，可以不用就不用。站起来快点，或者双手交叉扶着肩膀。恭喜你，第三期的活动完成了。每天做这些活动能让你更强壮，更健康。